九种适合晚上吃的食物，让你拥有平坦腹部。你想要平坦的腹部吗？这个目标有三大关键，贯彻始终，运动，饮食均衡。一天或甚至是一个月你看不到效果，因为这需要几个星期的时间，体重才会下降，身体变结实，衣服尺码变小。也就是说，除了身体方面外，重要的是要注意腹部的大小，这非常重要，因为跟你的健康有关。不要忘记，小腹的突出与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有关，因此努力的预防是很值得的。如果你想要平坦的腹部，没有什么比注意你的饮食来得更重要了。今天我们就来列出一些晚上可以吃的食物，而且它们将有助拥有平坦的腹部。一、多吃绿叶蔬菜，让腹部平坦。想要腹部平坦，最快的方法就是每天多吃绿叶蔬菜，而不是其他较为有害的食物。然而，你应该选择那些不会引起消化不良的食物，并且会让你有一个不被打扰而且放松的睡眠，尤其是在一天中的最后一餐。最好的绿色蔬菜有羽衣甘蓝、菠菜和生菜。不过请记住，如果你觉得它们生吃太硬的话，可以蒸来吃，这样就能保留它们的营养成分，也会让你更容易休息。二、橄榄油。相信与否，橄榄油是对平坦腹部有很大帮助的食品。在特级初榨橄榄油中的脂肪酸，如油酸，可以帮助我们分解体中那些较顽固的脂肪，尤其是腹部的脂肪。淋一点橄榄油到你的沙拉，你的身体将会感激你的。三、薄荷茶。睡觉前不要犹豫，好好来享受一点薄荷。除了作为肌肉松弛剂，薄荷还能帮你的身体排毒，另外它是一种很有效的消炎药，是维护肝脏健康的绝佳盟友。每天最多可以喝两杯的薄荷茶。记住，利于健康和减肥最好的时机是在晚上。四、海带。如果你没有听过海带，现在该是了解它的时候了。海带的价值在于它的高碘含量和调节新陈代谢率的能力，我们身体燃烧脂肪的速度。海带也富含多种维他命，全部都是脂肪分解和防止水分滞留的理想选择。快到超市去寻找海带吧，你一定会喜欢的。五、芦笋。不管是野生芦笋还是白芦酸，尽可能的多吃，因为芦笋对你非常健康。芦笋富含多种维他命 A、B 群、C 和 E 和矿物质，如锌和钾，这全部都是助于消除体内多余水分所必需的营养。六、番茄。我们都喜欢番茄，如果你把番茄和一些蛋白质结合起来，它们将成为超优质的健康晚餐选择。番茄富含抗氧化剂，它们能帮助减肥的原因有很多，可以消炎和防止水分滞留。此外，瘦蛋白、
番茄含有的蛋白质，可帮助调节新陈代谢，并使你感到舒畅。七、西瓜。西瓜富含钾，当然还有水，是可以适当排除体内多余液体的必备矿物质。而且西瓜富含维他命 C， 可以维护你的免疫系统，对抗发炎。鼓励自己准备美味的沙拉，准备时记得加点西瓜，你一定会喜欢的。八、小黄瓜。小黄瓜其实就是西瓜或瓜家族的成员之一，因此它们具有相同的减肥特性。它们好吃，利尿，又富含维他命。吃饭时你可以切一点黄瓜薄片，然后加一点苹果醋。九、朝鲜蓟。朝鲜蓟是一个美妙甚至是超完美的晚餐选择，它们含有丰富的纤维，能对抗腹胀，低卡路里，营养丰富，容易消化，当然还很美味。此外你别忘记，朝鲜蓟还是一种有利于肝脏健康的蔬菜。任何有助于肝脏健康的食物都是完美的晚餐选择，毕竟你可能也知道，这个器官主要负责夜间的体内排毒。总之，如果你想消除腹部赘肉，你一定要贯彻始终，结合均衡和多样化的饮食，还要搭配一些运动。不要再等了，从今天开始就好好照顾自己吧。